老师，你客气，报告我看了，写的还是挺详细的。那当然了，总不能给您丢脸吧？朱爸爸，嗨，你找我？哎，对，你好，医生。哎，不是跟你说那个薇薇的事吗？叶医生就是主管薇薇的医生啊，你就跟他介绍一下吧。行，好，我先走了啊。朱爸爸，再见。 是这样的啊，目前薇薇的情况越来越好了，再过几天就可以转入到普通病房了。请你来呢，是知道薇薇对你的情感是越来越依赖，嗯，她也在一步一步的康复。接下来呢，就是出院的问题。我知道这孩子对自己的父母还抱有幻想，所以要请你帮他完成情感的转移，让他接受福利院这个事情，慢慢的去接受，完成情感的过渡。好。 我明白。求其复现能力那么远，你来干嘛呀？ 今天中午怎么没来吃饭呢？还生气呢？我跟你说，今天上午盖医生找我，是因为一个患儿的事儿。患儿怎么了？手术出问题了？没有，患儿恢复得很好，但是今天上午他妈妈带着他跑了。跑了？嗯。为什么呀？ 估计是因为欠费的问题吧，欠了多少钱？将近4万。那么多？嗯。前段时间他们家里发生过一场变故，孩子的父亲因为一场车祸不幸去世了，所以他们家里实在是拿不出钱来。 看得出来，他们不是故意赖账。医院会把这些钱算在你头上吗？孩子的手术是我做的，中间有一些问题跟我有关系。没关系了。 这个我们俩一起承担，但是目前也不妥。你不生气了？嗯。这是两码事儿，干燕燕的事你想怎么解决？唐医生，你忙，不打扰了啊。 于西，来找薇薇啊？对啊，她怎么样了？正好上午跟楚老师去查过房，恢复的情况不错，应该很快就能转到普通病房。那不错。嗯，正好她也在找你呢，见到你应该会很开心的。哎，唐叔叔，您怎么来了？ 刚才跟你说话那个人是谁啊？他是儿外科的申贺医生啊。姓什么？姓申。姓申的。护士长，这四床的药我已经跟药师核对好了，给他拿过去就行。再见。好的，好的。再见。护士长，看薇薇吧，快去，她在房间里等你呢。 刚才我的楼下看见唐叔叔了，我老爸，他怎么不跟你一块上来啊？他好像跟申医生谈点事情。申鹤，在哪儿呢？就在楼下。哎，人家。什么情况？你冷静一点！你这个骗子！对不起，叔叔，你这个骗子呀！我向您道歉好吗？道什么歉啊？ 啊，你跟我说开什么家具店，又说在锦江开店，你谎话说得很好啊！
你们家具店的事让你蒙对了，啊！为了骗我们，你下了不少功夫吧？ 什么事儿？好，我知道，我马上回来。呀，你的盖爷爷啊！医院有事儿，我得马上回去了。你看，你一接到电话，你就要回去，你还说你心里没他，这完全就是两码事儿，好不好？我怎么就跟你说不清楚了呢？你走不走？不走，要走你走。 他能骗我，就能骗你呀！啊，所以我是不会让你跟他在一起的。我这辈子我就认定他了，我就要跟他在一块呢。佳佳，你如果你真的跟这个骗子结婚，我就跟你断绝父女关系。老爸，这可是你说的啊。 断，你看，你看，佳佳，是你叫他的，是不是你叫他的？佳，是不是你叫他的？说，是不是你？是不是你叫他的？您冷静一下，叔叔，您别生佳佳的气，他是太冲动，说了气话，你让我好好跟他谈谈好吗？谈什么谈？有什么好谈的？你到底跟谁在一块儿啊？佳佳，他是你爸爸。 喂，好，对不起，叔叔，我现在有一个术前会议，请您相信我，我一定会给您一个交代的，好吗？你别再惹你爸生气了。我回家等你。 晚上跟你算账。